关于我三次来吃狗头萝莉的煎饼吃不上的故事，各种排队，终于等上了。等等，你等多久了？一个多小时快两个小时，你不是不喜欢等人吗？男人吗？开始兴奋，快到我了，好开心啊！我以为到我了，说先让让小妹妹。终于到我了，就上次打就很凑巧，就上面看，然后我觉得这次刚好路过，下来。我离得还蛮远的，旁边有一个男生，我还是有点害羞。那个男生说他的离都有点害羞的屁了。我刚才跟朋友说，我刚看四十一个单，我才记得说你们这边订单最多是35个。现在40个了吗？哦，现在40个，那我要46个。啊！他刚问我说为什么，因为我想跟他说，因为我想比那个人更溜。啊！你跟了。然后就是开始各种拍拍拍。不好意思，狗腿子打卡成功的一天。